幸运的捷运 App 会员们获得价值6000元的电子书阅读器，这是台北捷运公司与企业伙伴推出的捷运节活动，庆祝捷运第一条木栅线通车30周年，推出许多限量好礼让民众兑换。今天非常高兴我们齐聚一堂，那我想今天日子是非常特别，尤其对我们捷运公司了，这个刚才主持人也有略略的介绍，就是说民国85年3月28号，是我们当时的木栅线，现在文无线是这个通车的日子了，那个也是我们城市第一条的捷运了，那这条捷运对整个城市开始产生了这个结构性的变化，也是我们各位知道我们是全自动而且使用电力的一个运输系统，那之后当然我们一条一条这个捷运一个通车了，是，那我们其实到大概今天来讲，我们大概已经累积了133亿人次的一个旅运量，人很多耶。大家知道我们平均这个一个旅客大概搭乘是大概8.3公里，那我们一年载的大概是7亿的人次，那使用的电力 也差不多是7亿度电，所以大概可以约略就是说我们做一次捷运大概使用1度电的，那当1度电，我们现在大家也知道，大概它的碳排大概是0.5公斤左右，那如果是以这个汽车来讲的话，你大概8公里的这个一个里程，大概也是使用到1公升的这个汽油，那它碳排的这个二氧化碳的这个公斤数大概是2公斤多，所以其实4倍。可以这样来讲，我是多了1公斤多了，所以每使用一次捷运跟汽车来比的话，就节省了1公斤的这样1公斤多的这个碳排了，那一年刚才提到了，我一年有7亿，我累计133亿，所以捷运对整个城市这个所谓的净零碳排是有一个非常明显巨大的一个贡献，所以说我们公司在这个政府2050净零碳排这样的一个国家政策之下，我们也积极来响应ESG 的这样一个政策了，那今年我们推出的这个1200也是希望说民众能够来多多搭乘我们这个绿色的运输工具了，那对整个城市有这个尽一份心力了。当然我想净零碳排或者是 ESG 这个大家都非常的重视，尤其我们刚才这个金融业，就是他们说没有 ESG 就 no money， no ESG no money， 就是说你企业如果不把 ESG 做好的话，可能这个借贷都会发生问题的。那我想就是说很多民众会想说，那我怎么来参与这样的一个净零排放，所以我们这次特别这个搭配我们捷运节有一个你捐里程我们捐这个公益做公益的这样的一个活动，谢谢，就是各位可以加入我们的 APP， 然后去使用，就是说台北 GoAPP， 对，捷运 GoAPP， 捷运 GoAPP， 那你把你搭乘的里程数呢捐出来，每25万公里我们就会捐出1万块，捐1万块给这个孩子书屋的这个基金会来做一些这个，谢谢你们，很多公益的事情，所以我们想说也趁这机会感谢国泰世华还有这个读墨这个电子书跟我们来共享盛举，一起来把这工作做好。另外，捷运中山艺文廊也推出30周年回顾展，透过一张张珍贵照片与记事，与民众一同回味营运成果与达成往事。除了这个公益之外我们也搭配了一个这个免费市集就是说变废为宝，就是说你不要的这个二手的一些东西，事实上都可以透过这个市集来大家来看看有没有合适的东西。这是一个很棒的活动，而且我们这个每天参与或者是怎样，我们会得到这个所谓的减碳币嘛，那这个多多累积就可以周周的这个折点了。对，好，那我想今天我们同步了在我们的中山艺文廊也有展开我们这个穿越北捷30而立的一个回顾展来展望我们，就是说过去30年或者是这个我们公司成立今年是30年了，通车28年，那整个一路走过来的这个点点滴滴也欢迎大家能够一起来这个成果，对，一起来回顾一下这个城市重要工具的一个历程。这个呢
捷运节以 ESG 为主轴，以习物、循环经济及绿色运具为理念，推出各项活动，邀请民众用具体行动实现减碳生活。并且北捷率先抛砖引玉，捐款公益团体关怀社会，和大众一起响应。记者翁俊台北报道。